说吧，咱那一些病，咱们出个呢，咱出出完你不吃过，不出啊，不出了吃，不吃过。其实有很多他自己的一个就是采食的一个策略在的，他野外的话其实是不太容易获得食物的。那我们现在是人为这么投喂他，他也会有一个依赖感，不是特别健康的，会造成他的一些消化的一些负担。